开始。朋友们，你看我们农民啊，真的太难了。我今年啊种出这么好的芒果，现在啊数到树上的还没有卖出去，听说被他们1-2块钱就收走，拉到你们那里啊，转手还要卖你们7-8块，他们赚的也太多了吧？如果你们正好看到我的这种皮儿薄、肉厚、又大又甜的芒果，有食欲的话，你们送我一个小爱心吧。来我的直播间里面，花上10几20来块，我就让你们抱着满满的一大箱，每一个啊都像我手里面这么好的品质。